知道谍报工作的职业生命是什么？是牺牲，像敬畏死亡一样敬畏你手中的机器。有时求不到因，就退而求其次，守住个果。你额头的伤口，你的不同，你犯的错，都不必隐藏。你破旧的玩偶，你的面具，你的自我。人活着，要带着光驯服每一头怪兽，总要依靠一个信念。他们说要缝好你的伤，没有人爱小丑。为何孤独不可光荣？人只有不完美值得歌颂。我一定会为他结束这个黑夜时代，亲手为他带来黄金时代。没有朋友，也没有保护神，天堂和地狱只能一个人去闯。爱你破烂的衣裳，却敢堵命运的枪。爱你和我那么像，缺口都一样。人生如过去，生死如去，人的智慧依然可以战胜极限。一个谍报员可死不可辱。